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饿了，我想要吃苹果。苹果，这是一个苹果，这个苹果很红，这个苹果是红色的。这个苹果是绿色的吗？不对。这个苹果不是绿色的，这个苹果是红色的，很漂亮，很漂亮，看起来很好吃，很好吃。我拿起这个苹果，我要去洗一下。苹果很脏，我要洗一下。苹果很脏。我要洗一下。我拿起苹果，把苹果放到水里，水里。我要洗一下，用力洗一下这里，洗一下。我来洗一下苹果。这边洗一下，这边洗一下，这边也洗一下，这边也洗一下。好了，苹果洗好了。我拿一张厨房纸，把苹果擦一下。好了，苹果擦干了，水擦干了。我这样吃吗？我不喜欢这样吃，我喜欢拿刀切一下。这边有水，我拿厨房纸擦一下桌子，好，桌子擦好了，把纸放在这里。我把苹果放这儿，我拿一把刀，水果刀。这把刀是大刀吗？不是，这是一把小刀，小水果刀。我左手拿苹果，右手拿小刀，切一下，再切一下。这边切一下，再切一下，这个扔掉。这边我再把苹果切小一点。好了，切好了。我把苹果放到盘子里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片苹果，很好。我现在想要尝一下，我拿叉子，插一块苹果，我要尝一下咯。很甜，很脆，很好吃，好吃。吃苹果，我喜欢吃这个苹果，苹果非常好吃，苹果很甜，很脆，非常好吃。再见。